汽油每升是8块多9块钱啊！还有多少人真正的为了情怀去玩这个大八缸啊，是吧？但是肯定有啊，比如说我就是。看这前面帅不帅？嘎嘎新啊！这车我跟你说，我都盼了4个月了，光修别人的车，不修我的车了。各位老板啊，你们老忽悠我，这个买丰田车，我本来修的奔驰宝马挺好的，非整个这个车，大哥啊，整完花了我10万块钱啊。这个车8缸的自吸的雷克萨斯4座版本的啊，配置老高了，看啊。带电视，带按摩，带通风，带加热，椅子遮阳帘啊！经常讲雷克萨斯有啥毛病，内饰指定很烂，那我的妈呀，看，从来没见过一个车的内饰居然能开裂的啊！那包浆了这玩意儿啊，不光是烂，而且巨臭无比的啊！仪表盘经常开裂的啊，这仪表盘在德系车上从来不会出现，所以日本车的缺点是啥呢？就是内饰和车壳子比德系车不耐用，所以这个车主要整备是内饰和外观。接下来咱们开搞。相信开过老雷克萨斯的车主都被车内臭味困扰过，无论是喷香水还是开窗放味都无济于事，而且年头越久车越臭。闻一闻啊，这个臭味真是发出来的啊，是吧？那它也是一层这个黑心棉，加这个啊，这个呢绒棉啊，不叫黑心棉啊。别说话错了，你们看我啊，这个呢绒棉的是吧？然后贴了一层这个胶啊，是一样的啊，跟咱们这个，咱先下边是个指针板子，然后咱再铺一层这个啊，比它原厂的这个也不次，是不是？而且这是叫什么阻燃的，对不对？阻燃的材料的啊。还有一个大哥，环保啊，记住了大哥啊，写着呢，环保大哥啊，你可别说咱整完以后有甲醛大哥啊，好多评论区大哥们老是说我整完以后有甲醛。不可能大哥啊！这种沥青阻尼片在仪表台和马鞍以及后排座椅下方。现在我们将它们彻底拆除，再使用清洁剂将尘土和残留异味彻底清理一遍，再用指正板替换掉原来阻尼片，铺上环保吸音棉，异味和隔音问题不会再困扰广大车主。分解座椅。1:1内饰制板，内饰皮料全部使用整张牛皮进行裁剪，手工将储物箱开裂和仪表台胶状物清除干净。喇叭罩子真带劲啊！啊，带劲吧？是吧？2.斤。内饰缝纫，使用德国杜克普双针缝纫机对全车牛皮物料进行拼接。这种缝纫机针孔匀称，经久耐用。外观漆面处理，现在是原车漆的样子。一会看我们喷完银武漆是不是比原车漆还哇塞。打磨中途底漆，使色漆附着力更好。全车除油，喷涂3遍鹦鹉色漆，使色漆能完全均匀覆盖车体。喷涂3遍鹦鹉清漆。
漆还没干，也没进行3次抛光提炼，这镜面效果就已经出来了。这鹦鹉漆到底哇塞不哇塞？你们说了算。淋雨测试密封性。没有漏水就可以回装内饰。来，大哥们，期待了1个月啊，这个内饰终于要回装了啊！内饰干了啥活？这个头层牛皮、发毛皮的这些所有的按键、功能按键饰板全部翻新，密密麻麻的这一排啊！回装之前，老郑光点检配件点检了1天啊！为啥要点检呢？很简单，看这些东西啊。核心的几个点，这些东西知道吧？像这个水点运的饰板的，看到吗？这些都要去翻新，包括这些电器配件、按键们、激光打印。涂装之前一定要确保它没有划痕，否则你装上去后再发现有问题再拆就麻烦大了。所以这个包括这个盖能不能开啊，是吧？你都要去先看一下它的。这里头按键都要看，对，需要新，要不这干活白干了，是吧？你能想象到的吗？这些小配件都给你翻新的，这个配件啊，我觉得好看的地方是这个地方，这个皮子啊，我觉得特别好啊。来，拿出一个看一下，这个主打的一个1:1还原啊，1:1还原原车的这个颜色和款式啊，看到吗？这缝线扎的啊。带不带劲？小牛皮，上边是牛皮，这边是喷胶，这边也是喷胶，是吧？能看出来吗？喷胶好不好看啥呢？荔枝纹，看到吗？荔枝纹，看到吗？它会有质感，对不对？然后还有呢，就是桃木板的翻新的好不好？你看整个大面亮不亮？我们镜头看能不能看出来啊？亮吧？整个亮都能看到啊。这个民版的这个颜色看着干净是吧？对，座椅就不用讲了，座椅那更完美了啊！座椅完美在哪呢？不是光是皮子啊，不是说简单皮子，这地方看到吗？这给你翻新，这叫喷漆对吧？包括这儿，看到吗？这下边这儿，这给你干到365度无死角的漆，你说这容易啊？不容易，所以一个车干个1个月。1个半月的很正常啊，超级解压哈！接下来给大家表演一下装内饰的解压的一个过程啊，开搞！整咋样？带劲不？新不新？嘎新吧？啊？来，兄弟们，这一台雷克萨斯啊，整整干了3个多月，都干了这什么内容呢？发动机、变速箱、底盘、内饰、外观全部打散了，给你搞的啊！来，你看一下这个发动机，新不新？像不像一台新车啊？然后关于这台车的发动机、变速箱、底盘整备到底整成什么强迫症、什么级别了啊？咱就不讲了，因为前面视频给大家展示了。我现在讲的是关于外观和内饰啊。
东阳的产品力到底强不强？这台车外观整备呢，咱用的是全车的157，这个漆面到底好不好？来，带你感受一下，拿手摸，摸一下，这样摸，你别不舍得摸它，你这样摸它，是不是特别丝滑？是。小姐姐手都紧张了，玩意，特别丝滑。第二个问题，这台车洗车时我洗的车，好的漆面，不沾水不挂水。第三个问题，来过来，什么叫好的漆啊？157，大哥，我的妈，大哥，镜面效果嘎嘎的，是不是？这台车外观就是全部打散了做的157。来，咱们看轮圈新不新？是不是跟新车一模一样啊？这台轮圈你会发现变成19寸了啊！我升大了1号，轮圈翻新的啊，找了个旧的翻新完毕的。然后再看这个雷克萨斯标，帅不帅，大哥啊？连螺丝给你换的都是新的。再看里头，刹车卡钳、刹车盘以及你的轴承、轴头，全部新的，看到吗？这就是强迫性的级别啊。那么这个内饰啊，肯定是全车牛皮了啊。那么东阳200万的产品到底好不好啊？当年200多万能买个啥？买一个房子。07年在北京买200万买套房子，这不是简单房子，绝对是个大别墅了，对不对？接下来我带你体验一下啊，这个东阳产品让我意外的是，我本来以为东阳产品提速比宝马车会肉一些，没发现东阳的服务太好了啊，贵式服务太好了。接下来我为你服务一把，来上车，给我手机，我带你体验一下东阳的车啊，这个内饰配置200万到底值不值，到底好不好啊？来，董事长，来，前董事长，您的小桌椅板起来了，在这儿呢。可以吗？可以吧？您办个工啊，是吧？吃个饭呀，在里头喝个茶呀，还有这个呢啊。来，老板，你把那个后排打开，里头有个按键，这个按键您打一下来，您给我来。对，好嘞，没问题啊。老板，您现在身体是不是有点累呀？有点酸呀？我给您打开按摩功能行吗？这个按压力度可以吗？再给你开个震动是吧？可以吗？可以。可以啊。还有呢，老板啊，看好了啊。来，老板，接下来您可以舒服的享受的按摩，睡一个午觉了啊。对，老板，您可以盘腿睡觉。老板真文明啊！这家上炕了一会儿。可以吗？这个服务可以吗？可以。那还有呢，老板啊，您想不想看看电视啊？怪不得老板都买这车，是舒服。